家早，欢迎大家来参加这个自由软体的教师工作坊。这个工作坊是由科技部高瞻计划，还有台大的科教中心共同举办的。然后我是陈俊宏，我是高瞻计划这一期的这个然后我现在自己服务在台大生命科学系，所以欢迎大家。然后这个自由软体呢，坦白讲，我也是去年才知道的这个东西。那刚才跟孙老师在讲说，这个我的教书历程还蛮辛苦的。我们刚回来的时候，刚从美国回来的时候呢，我们用那个透影片，然后那个透明片还是黑白的，然后因为那时候的 printer 影印机都是黑白的。然后后来没多久呢，有彩色的，好，那就进步一点，用彩色的投影片，然后中间还夹杂一个幻灯片，然后结果还没多久，都还没调试差不多，发现说要改 PowerPoint， 好 PowerPoint 没错 ，PowerPoint 也才用没多久，发现说，好像这个 PowerPoint 的这个图片都是死的，还要加点 Flash， 要加点动画，加点影音。还真辛苦啊！这个跟我们前一代的老师，他可能这个投影片就用30年，就刚刚退休了，都不用改。然后不管怎么样哈，我想这个既然整个时代在进步啊，所以这个我们当老师的可能也要与时俱进啊，然后跟着学习啊。所以今天这个这个感动大家在这大热天啊，然后来学习这个自由软体的这些使用。那我们今天呢很高兴。请到教育部这个自由软体的推动小组啊，这个曾志宇曾老师，还有我们家陈老师在这边 ，OK， 那我们听聊。然后我们希望这是因为说我去年我才第一次接触啊，然后我相信在台湾应该不是有太多人了解这个事情，不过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是公知啊。然后我们希望明年这个时候呢，如果有可能的话。我们除了当然会继续办这个整个一个这个教师工作坊之外，如果有可能的话，看看明年有没有可能，我们就来办一个小小的竞赛，来办个有教师组的、学生组的，然后大家上来就是观摩来学习。那这样子，相信很快对整个台湾我们自由软体的这整个的风气呢，就可以改起来。我想对学生的学习绝对是正面的。OK， 好，那我想我就不多废话，我就请欢迎。孙老师来跟大家介绍，谢谢。谢谢。各位老师，大家早安。早。哇，很高兴呢，有这个机会再次参与高瞻计划。那诚如刚刚呢，在开场之前，小小的问一下老师说，之前我在高瞻计划的分享，然后有来的老师举一下手。刚刚看到有2位老师举手。其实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一个调查？因为是第2次过来。那我来之前呢，我就在思考一下，我今天到底要来跟各位分享我在自由软体推动的第1集呢，还是今天如果是我在高瞻计划第2次，那我是不是要来谈第2集？那看刚刚的情况呢，我应该要穿插把这几年我们在教育部校园自由软体推动的一些心得，我想我来做一个整合性的一个介绍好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记得我第1次来参与高瞻计划的时候，我的演讲的题目是在谈挪威电脑教室里的秘密。那我再问一下好了，因为有可能我们在不同的场合，因为我在教育部的这个计划已经有8年，我们有可能在不同的场合有见过面，我可不可以知道一下，曾经听过我讲这一段，就是在北欧，在挪威这个国家，他们是怎么样推动自由软体的？是有听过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听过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 OK， 好，就是刚刚的老师嘛，好，换句话说，各位没有听过第1集，好，那换句话说，待会我会来做个第1集的前期提要。那我今天呢，本来想的是直接来跟各位谈第2集，因为我想说，上一次已经跟各位介绍北欧了嘛，那我想说第2次参与高瞻计划，那应该来介绍一下台湾。好，那这样好了，我待会呢就先从台湾讲起，台湾的台湾之后，我们再来介绍其他国家，好不好？ 好，那我就呢切换一下我的荧幕哈。好，不好意思。在我直接切入到我的简报之前呢，我也跟各位老师们小聊一下哈。老师，你们发现，现在只要我们有电脑，没有网络，几乎就等于这台电脑已经废了一半的武功了哈。好，那我刚刚在一开场的时候呢，我也在思考一件事情。 每一次呢，只要有人邀请
我来谈自由软体的时候，就你知道吗？我都充满了感恩的心情。就像刚刚陈老师提到的，科技一直在进步，当然对老师而言，我们的教学工具、教学应用的方法也一直在进步，不是吗？那为什么我现在讲的好像语气上面有点无奈？因为我发觉最近大家所有的教育资源、关爱的眼神都在平板的应用上面，有没有？还有或者是在云端的应用上面。哇，天哪！很感谢高端计划还会想到说，在这样的一个计划里面，然后呢，我们来谈一下自由软体。所以呢，我也特别把我这一台已经用了7年的笔电也给它带过来，因为我想说，如果在现在大家在谈新科技的时候，比新，然后比炫，我觉得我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东西可能比不上，所以我决定了，我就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跟各位谈。那我今天呢，就准备从历史的角度来跟各位呢做一些自由软体回顾。现在谈这段历史，各位，你看我这一份投影片叫做“自由谈何容易”，我可以问一下各位老师，你们对这6个字的解读如何？觉得自由谈起来很容易吗？我在想，如果今天有个老外如果你有认识一个外国的朋友，刚学会中文，我在想他看这6个字的看法应该是自由谈起来有多么容易啊！我在想如果我的中文不够好的话，我应该会这么诠释，听起来应该好像还蛮容易的样子啊。可是大家都知道，只要你懂一点中文，你应该知道这6个字念起来是很无奈的多无奈。唉，自由谈何容易，对吧？各位可以想象得到在台湾到底这么多年来推动自由软体的成果是如何？那我们来做一个小小的调查好了。老师，我要做一个残酷的调查，我不晓得这个残酷是对我还是对各位残酷了哈。我刚刚说我在教育部的计划，刚好也让大家看一下这个计划，我们来做一个残酷的调查好了。这个计划的网站长这个样子，教育部校园自由软体数位资源推广部中心。请问一下各位老师，有看过这个网站？可不可以举一下手？好，谢谢。我发觉我给自己难堪OK， 不行，我一定要安慰一下自己。老师，这个计划其实一开始，坦白讲，聚焦的是在中小学去做师资的培训。我们希望中小学老师能够带给我们的小朋友对自由软体应用上面的一些观念。那各位应该都是高中老师嘛，我可不可以做一个小小调查？在座的老师是中小学老师，可不可以举一下手？果然没有只有1位、2位、3位、4位，好，所以其他老师没有看过这个网站，还好那在座是高中老师，可以举一下手。OK， 有没有不是老师，然后就想说这边冷气蛮强的，进来看一下，可不可以举一下手？哎呦，真的还假的所以您是学生还是上班？上班族。哇，你对这个主题有兴趣？好，太好了，让我们在私底下聊聊，我蛮好奇的。那各位，这个计划呢，基本上是聚焦在中小学。换句话说，这个计划已经8年了。那也就是说，老师们，你的学生应该有可能知道这个计划。那在这个计划里面，当然还有一些延伸性的计划。那这个计划里面呢，有一个延伸性的计划叫做 Easy Go。那我再做一个调查好了，请问一下各位老师，这个计划为什么会有这个计划呢？想象一下，如果我们今天在跟各位谈自由软体，然后谈了半天，牛肉在哪里嘛？对不对？那总要端给大家，所以呢，各位可以想象得到，我们今天呢有准备了，今天感谢高端计划，让我们有除了我上午跟各位做分享之外，下午我们有实作的时间。那我们今天也带了光碟片，各位牛肉在这里。好，这个光碟片呢叫做 Easy Go。那我可不可以知道一下，在座的各位老师，你呢这么讲好了，从来没有听过什么叫做 Easy Go， 也没有看过这个网站，从来都不知道，可不可以举一下手？ OK， 谢谢。好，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反着这样问吗？这样多一点人举手，感觉好像比较踊跃一点。好，各位，可是这个题目我是反着问的有点小小的难过。好，各位没有关系，各位今天来的地方呢，好，那我今天就是会完整的跟各位分享一下，到底对老师们而言，特别是高中老师，我们竟然端出了牛肉了。这边有哪些教学资源是跟各位老师们在教学上面可以派得上用场的？但是我说，我们今天要从历史的角度来跟各位谈起既然呢，我们已经推了自由软体这么多年了，我想在跳到我们现在手边呢这个资源之前呢，我们先来认识一下，到底这几年我们在校园推动自由软体的甘苦谈是如何好，各位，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又从这份简报谈起。其实这份简报呢不是我做的，但这份简报本来是我的演讲主题。后来呢，我请我一个非常好的朋友，然后呢，请他
来做一个演讲，因为那一次我是演讲的主持人。那这位老师呢，他是李世强，他是教网中心的老师。那基本上呢，这位老师他是从学校开始有电脑教室之后，不就是中小学不是有所谓的资讯组长吗？所以换句话说，世强老师他非常资深，他从学校开始有资讯组长，他就是资讯组长了。一直呢，因为他很资深，后来又借调到教网中心。所以各位，这等于是一个有关呢我们在中小学推动资讯教育的历史呢，世强老师最清楚的。那因为刚好这几年我们要推动自由软体，所以我们来听听看。既然我们今天要来跟各位谈自由软体，我想我们多多少少了解一下，到底我们这几年做了哪些事情。待会呢，我们再对照到其他国家，我相信各位就比较有感觉一点了，好不好？那我就从这份简报开始来跟各位谈起喽。好，那各位这个故事呢，从什么时候谈起？哇，2001年，哇，这么久的历史。2001年的11月，各位距离现在已经13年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故事是怎么样呢？说世强老师呢，他是一个资讯组长，那他每天呢都在做什么事情？每天呢都在管伺服器，每天都在写网页，每天都在修网路，每天都在修电脑，每天在扫毒，每天在灌软体。他也承认了哈，灌的都是盗版软体哈。OK， 好了，各位，在13年前，坦白讲，那个时候应该很少人，几乎没有人听过什么是自由软体。反正只要能够装得起来的软体就是好软体嘛，也没有所谓的盗版不盗版的问题。好 ，OK。可是呢，你知道吗？发生了一件事情，直到有一天，哇，当然他已经没有办法找到之前的资料了啦。因为你们知道这一页 slide 在表达什么吗？有没有看到？一通电话让老板住牢房。一开始看到这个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可是各位，学校的老板是谁？当然是校长啊。那这个新闻到底在讲什么？在讲的是说，哇，万一我们学校被人家检举说学校用盗版，那这个时候谁会有事？校长可能会被抓去哦，对不对？可是校长被抓去被问的时候，谁会有事？当然是资讯组长啊。老师为什么？因为电脑不是校长装的啦，电脑是谁装的？资讯组长装的。所以你说这个问题严不严重？当然很严重啊。所以呢，各位，这是一件不公平的事。好，这一页slide不是我做的哈，好大的胆子，竟然用这张照片。好，不公平。为什么不公平？就是我刚刚说的，因为各位资讯组长跟大家一样，只不过是一个老师。你说他薪水领高一点吗？不会啊。可是你会发现他风险比各位高太多了，这当然是不公平的事情。所以他决定怎么样呢？找校长理论。为什么？因为全校都是用盗版，这还得了？万一被抓到的时候是他有事情哎。所以呢，要找校长之前，当然要做一点功课。他就把学校里面的电脑软体稍微统计了一下，然后呢，就去找校长了。他发觉校长，你要给我30万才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哇，各位，宜兰大家都知道，这个学校的学生人数应该相对于台北应该小很多哈。随便一个小校都要30万来买软体了，哇！更何况如果说是我们现在在台大，这个可能后面要加2个零，可能都还不止哦。好，各位可以想象得到，你觉得一般的学校你要跟校长拿个30万就有30万吗？当然不可能啊！校长的回答当然是 no 啊，对不对？好了，可是问题还是要解决 ，OK？ 所以呢，这个时候校长一定说没钱，没钱怎么办？还是要解决啊。很有意思的一件事情，在10几年前。他们校长不晓得哪里听来的，竟然他有听过一个东西，叫做自由软体，然后呢有听过自由软体系统叫做 Linux， 所以呢校长就想说这样子好了啦，我听说有人呢用 Linux 这样的东西是不用钱的，好，那你要不要去试试看？反正是资讯组长嘛，OK， 好了，校长已经下了指令了，所以这个资讯组长。当然就只好去做了。好，你已经没有可是，但是可以说了。好了，这个时候呢，各位至少他知道的。各位，你们知道 Linux 吉祥物是这只企鹅吗 ？OK， 好，没关系，反正这次 Linux 是自由软体的那个企鹅是 Linux 吉祥物，至少他发现到一件事情，他不用担心会被抓去关的嘛，对不对？好，所以你知道吗？这个时候他就拼命的开始来学自由软体的技术。好，各位，他如何拼命起？各位老师，我不晓得我现在要跟各位讲说，还好高瞻计划不是在13年前办自由软体的游戏，不然的话我们就从这里开始学起。各位看得懂我的意思哈？因为13年前那时候玩自由软体，几乎你都是从文字界面开始学起的。各位好不容易我们才摆脱 DOS， 对不对？进入到了 Windows 的时代。
可是呢，你会发现，这个时候玩自由软体，竟然要回到斗士时代的感觉，都要在学指令。你说现在有几个人受得了这样的一个画面啊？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哈？好，所以我说嘛，有些时候呢，我不晓得是不是要说，有些东西好像越晚学越轻松哦。当然不能这么讲了。好 ，OK， 如果你早点学，当然你可以学到一些更深入的一些观念跟原理。好，各位，这个时候呢还好，自由软体一直在进步。当然进步到，待会我会跟各位分享到底进步到哪里。这是我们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重点之一。OK， 那下午呢，我们就会让各位实际的感受到，什么？原来自由软体已经进步到这样的啊！这是我对我今天演讲的期许啊！就是呢，我今天讲完了之后，会让大家知道说，哇，原来竟然有个东西比 Windows 还好用哎！哇，原来有一些东西跟我以前想象的不一样，好不好？这是我今天演讲的期许。好，各位，那当然了，自由软体一直在进步。当然，重要的是啊。坦白讲，软体本身它只不过是一个工具。我觉得今天我们要跟各位分享，说真的，我重点不是要来跟各位强调说自由软体有多好用，因为坦白讲，软体比软体，说真的，这个东西还是没什么好比的。因为如果相对于一些商业软体，有些时候你会发现说，商业软体的感觉呢，好像会比自由软体来得好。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你有花钱，那你就会好像会告诉自己，有花钱的东西好像比较好，没有花钱的东西，这个东西好像就不怎么样。好了，先撇开钱这件事情，也撇开软体好不好用这件事情，你知道吗？我一开始想要来跟各位分享的有自由软体的文化，因为世强老师也在分享这一段，他说从自由软体的技术当中，他了解了自由软体的文化。哇，各位，自由软体的文化是什么？当然，各位还没有开始接触自由软体。那如果你问我这个问题好了，我接触了自由软体这么多年，如果老师们你们问我这个问题的话，我脑海里面可能会出现这4个字哦，哪4个字？共创、共享。为什么？因为有一群人创造了一些东西。哇，如果我们不是创造者，我们就是一个享受者。在自由软体的世界里面，你看多棒！如果你愿意创造一些东西，让大家来用，你不觉得这是一件很伟大的事情吗？施比受更有福嘛，对不对？如果你不是一个创造者，那也没有关系你是很轻松的当一个享受的人就好了。你看，这就是自由软体的文化。好，所以呢，你看，你不觉得这个意义比软体好不好用更棒吗？所以呢，世强老师就跟他们学校老师分享说，哇，你看有一个这么棒的东西，不用钱，而且还可以如何。当然喽。当他一味的告诉老师们自由软体有多好的时候，老师们你们发现人很奇怪，当你告诉人家说这个东西有多好，然后呢，就有人就开始在挑毛病。不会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哪里不好，有没有？所以你知道吗？当他跟他们学校老师讲说，哇，自由软体有多好，结果老师的声音是什么？你那的中文输入法怎么用啊？换了一个系统之后，突然间不知道怎么打字了。各位，我给你一台苹果电脑，我相信你也可能会开始疑惑，在苹果电脑里面怎么打字啊？各位，那是因为苹果烂吗？不然的话，为什么大家不会用苹果来打字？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哈。好了，各位 Linux 中文输入法怎么用啊？还有为什么没有非常好色可以用啊 ？OK， 好，这个是一个老师很需要的能力。还有为什么找不到我的电脑 C 槽 B 槽在哪里？各位，我最近被那个学生问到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哦。有学生问我什么问题，你知道吗？老师，为什么电脑没有 A 槽跟 B 槽？哇，我很想跟他说，回去问你爸爸妈妈应该就知道了。OK， 大家都知道，现在小朋友没有经历过我们那个年代 A 槽 B 槽软碟机的时代，对吧？好了，当然还有更有趣的一件事情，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很多人觉得有些时候，有的人会觉得自由软体难用，是因为他找不到 C 槽跟 D 槽，资料就放在 C 槽跟 D 槽。可是我这个时候又想问一下各位，调查一下。请问一下各位老师，你的智慧型手机、你的平板有 C 槽、D 槽的可以取下什么 ？OK， 没有嘛？那为什么大家还觉得 OK 用起来？不就是这样子吗？反正大家都很清楚知道 ，C 槽、D 槽不过只是磁碟机的一个代号、一个名字而已。OK， 好了。可是呢，就是有人会挑骨头，就会觉得说，你看吧，这台电脑好怪哦，怎么没有 C 槽、D 槽？还有嘞，为什么字型找不到注音字型啊？废话，没有装当然没有了，对不对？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哦。还有啊，为什么书上给的出题光碟不能够用？哇，这个问题很严重了，因为老师就靠这个出题光碟吃饭的，对不对？好，各位你就知道说，哇，又要如何安装印表机，一大堆这些问题。我先回顾一下刚刚哪些问题，各位，世强老师就被老师们疲劳，对不对？哇，中文输入法怎么用啊？为什么没有非常好吃啊？我的C槽 D 槽在哪里啊？为什么没有注音字型啊？为什么光碟不能够用啊？如何安装印表机啦？哇，各位。
够烦了吧？我只不过告诉你说自由软体有多好，多好用，自由软体有多棒，结果排山倒海而来，没有人说好的，只有大家在挑毛病。所以这个时候，他的心里面反射是：为什么你们不好好的用一下这个自由软体呢？还有，为什么你们不努力去学这一套系统？你们只想到学校要为你们准备好软硬体，而不愿意自己也付出一点点心力。你们冠印了什么好用？其实给你 Windows 你也不太会用啊。OK， 我想这是资讯组长的心情。资讯组长每天都在解决大家电脑的问题。OK， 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这几句话我相信，大家电脑有问题，不是因为自由软体我们才发现电脑有问题的吧？从各位使用 Windows 以来，你们都没有遇过任何电脑问题的，当然不可能啊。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哈。所以呢，志强老师他在分享这一段的时候，他主要提到的是，各位你可以想象到，我们有花过多少时间在自由软体身上？没有啊，当然大家不会用啊。相对于我们在使用商业软体，各位我们用了几年了，难怪我们熟悉嘛。所以呢，人家说，当然了，我现在突然间想到人家企管顾问的一句话，什么时间在哪里，成就在哪里。那套用在我们这个软体学习，时间在哪里，你就学会什么嘛，就是这么简单的道理。你如果没有花时间在自由软体身上，你当然不会用自由软体啊。所以我很感谢高端计划，让我今天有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5-6个小时的时间。那比方说，如果自由软体有个学分的话，那表示我们今天可以修5-6个小时的学分哦。当然，我讲这句话，我一直在看着大家，因为待会中堂会有下课休息嘛，我会记住各位。我希望你今天的学习不是只有1个小时而已。好，各位，接下来呢，到最后怎么样呢？他发现他跟机器不相容。一开始，没错吧？学校的电脑所有都要装成自由软体。那当然哦，你的滑鼠装起来之后会不会动？键盘会不会动？你知道吗？10几年前什么叫做 Linux 高手？你能够把电脑装起来，滑鼠可以动，键盘可以动，就是高手。各位了解我的意思？我不是开玩笑哦，这是事实。好，一开始跟机器不相容，也解决问题的。后来呢，软体不相容，没错啊。当你能够操作了之后，接下来就看到电脑里面的东西，不就是软体咯？那软体的问题是什么？我以前用的是 Word Excel PowerPoint， 怎么现在不是叫做 Word Excel PowerPoint？ 我以前用的是非常好色，怎么里面没有非常好色？各位，你感觉上你好像要有另外一套东西。这个时候他会发现，这个软体跟我以前用的不一样。除了说心里面的不相容之外，还有更重要的，我以前存的档案到这边可以相容吗？或者是别人寄给我的档案，我能够开得了吗？大家开始在担心这个问题了。哇，这个问题很有趣，我觉得我们待会可以好好来探讨一下软体相容的问题。但是我告诉各位，这些问题都已经不是问题了，真的，相信我，真正的问题在哪里？他发觉根本也不相容了哈，这个才是比较麻烦的地方。因为你会发现，全校所有人都在用 Windows， 所有人都在用 Word Excel PowerPoint 的这一类的商业软体，只有他一个人在玩跟人家不一样的东西。然后呢，谈的东西也跟人家不一样，所以他发觉他最挫折的不是软体硬体不相容的问题，而是根本不相容的问题。他像怪胎一样，所以呢，你知道吗？他最后决定了，他决定对这些情况视而不见。为什么？刚刚说了，他为什么要处理自由软体的事情？要解决学校盗版的问题啊，对吧？所以呢，学校老师抗议没用，反正有校长给我撑着，所以这个时候他决定了。关于电脑的事我最大，因为校长已经授权我们呢不管了，我们全校呢就是要推什么自由软体就对了哈。所以呢，他就做了一件事情，很有魄力的做一件事情。学校的电脑本来都是 Windows， 但是那个时候都是盗版的，所以他就只好一个一个全部都把它变成什么Linux。各位到最后我赢了。但大家也不用电脑了，哇！各位，这是最惨的一个情况。你知道我们推自由软体最怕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用这种方式，哇！我们要求大家所有人全部都用自由软体，学校呢全部都灌 Linux。各位，学校电脑有什么了不起？反正现在大家都人手一台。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哈？各位，这是我们要的吗？如果今天我们在推动自由软体，只是要学校所有的电脑全部都装自由软体，然后没有人在用，各位，这绝对不是我们希望得到的结果。好，这真的还蛮惨的。但是你知道吗？还有更惨的事情。各位，为什么还有更惨的事情？刚刚我说了，学校已经全部没有 Windows 了，所以有一些老师没有电脑的人只好怎么样？很勉强的、很痛苦的、很哀怨的用它嘛，对吧？那还有比这个更惨的事情吗？有什么事情？后来叫我们全院的学校买了 Windows 授权，哇！各位，以前他怎么跟学校老师讲说学校不可以装 Windows 的？只有一个理由，学校没钱，所以呢我们不能用盗版，那我们只好用 Linux 用自由软体，对吧？好了，各位这个时候够惨了吧？
唯一的理由不见了，没有钱这个理由不见了，因为教网帮大家解决问题了，所以呢，现在学校所有的电脑都可以装 Windows 的，哇，各位你知道吗？这个时候老师的心想要收复师徒的感觉啊，就马上跟那个世强老师说，把我的 Windows 还来，不是说没有吗？现在可以了，赶快把它装上去吧。OK， 各位大家终于解脱了。各位这个时候世强老师干嘛？当然只好妥协喽。这个时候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到右下角，哇，各位所有的电脑全部都换回 Windows， 只有他在坚守他的岗位，还在继续撑哈。好，各位，接下来我来替世强老师发表一下他的心得感言。发现我失败了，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我的心中发出痛苦的呐喊。我停下脚步来想一想，我为什么要推自由软体？它的意义是什么？我对资讯教育的看法是什么？自由软体难道都是好的吗？它没有缺点吗？自由软体真的就能给老师学生自由吗？要如何推自由软体才能让老师接受？所以我期望从书中找到答案。后来他就到了佛光山。不是，后来他就到佛光大学了。我现在讲的是真的哦。他后来就到佛光大学，再去念研究所，因为他那个时候就想算了哈，反正他就那时候就想说让自己静下心来去念书。各位很有意思的一件事情哦。他说他在研究所念的所有的书，没有一本是电脑技术的书，没有一本他念的是跟资讯教育有关的论文，研究的也是跟自由软体有关的推动。回到最后，他发现这全部都是个人的心理问题。好，各位，一点跟技术关系都没有。好了，各位知道我今天前半段为什么用这一份 slide 吗？各位已经看到了，我们目前这几年来在推动自由软体的第一个问题点。当我们今天在谈自由软体，是因为自由软体不用钱的话，各位，哪天我们有钱了，你就不会想要这样的东西。这应该不是我们今天要的结果吧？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想要跟老师们分享的一件事情是，老师们，你们认不认同有一句话叫做"科技日新月异"？应该认同吧？好，那既然大家认同这句话的话，我可能问一下各位，小小的调查一下，世强老师的故事从10年前谈起，那我也来用10年前的角度来跟各位探讨这个话题。既然科技日新月异，老师们想象一下，10年前我们学校的电脑教室，跟10年后的现在有多大的改变吗？你可以看到宜兰这个是龙潭国小，他们尝试着要做一个改变，对吧？最后变回来。好，回到刚刚说的那个问题，老师，你觉得10年前我们的电脑教室里面的电脑做哪些事情？10年后的现在，我们的电脑教室又做了哪些事情？我们的电脑教室里面的软体做什么事情，关系到关键的因素在于它装了哪些软体吧。好，各位老师们，10年前我们的电脑教室装什么样的软体？10年后的现在，我们的电脑教室又装了什么样的软体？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到过各位的学校，所以我不知道。但是我自己的观察，我到了非常多的学校，我发觉各位很残酷的一件事情，很多的学校10年前电脑教室是那个样子，10年后的现在也差不多是那个样子。也许有的学校比较进步的 ，Windows XP 已经升级到 Windows 7了，那还是 Windows， 样子也差不多。Office 呢 ，Word 也是有 PowerPoint 继续教，当然也改版。还有呢，台湾的电脑课基本上就是在学什么办公室应用、美工绘图、网页设计。对，我说的没有错吧？好，那这几年来确实有改版，可是各位，10年科技的变化这么大，相对于我们改版的幅度呢，相对于我们改变的幅度呢，更了解我的意思哈。好，那你知道我为什么刚刚会跟各位提到说，我第一次到标杆计划演讲的时候，我会跟各位分享挪威电脑教室里的秘密，因为在台湾没有多少人在做自由软件计划，所以呢，就是因为我刚好在教育部负责这个计划。那很有意思的，当有一些国际会议的时候，莫名其妙没有人在做啊，那就我去了哈。所以呢，小弟我运气也很好，就代表我们的计划去了一些不同的国家，很有意思。下礼拜我会到重庆然后会跟他们有一些自由软体方面的一些交流。好，那我现在跟各位分享的是，既然今天在座的各位老师几乎都没有听过这一段，那我就来补充一下这一段。那我会稍微讲快一点点。
各位，在4、5年前，哇，甚至反正在几年前，待会我们来看照片好了。各位，在几年前呢，我曾经呢去了挪威2次，去挪威参访，去挪威交流。对我来讲呢，印象非常非常的深刻，也影响到了我在台湾自由软体的推动的思维。到底这个改变是什么？各位，现在要跟各位分享我去挪威看到了什么。我们接下来来看照片，好不好？那已经有看过这些照片的老师们呢，可以先去吃个早餐好了。OK， 好，各位，那我就切换一下画面哦。不好意思，这个世强老师刚刚呢，我们先跟大家分享了台湾推动自由软体的故事。接下来呢，我要来跟各位介绍挪威推动自由软体的故事。好，我先看一下，好不好 ？OK， 我现在把画面呢调整一下。好，我把这个照片呢打开来。OK， 各位老师，这就是我上次呢来高登计划演讲的时候所介绍的内容。那我很快的呢也来跟各位 run 一下，上次为什么我做这样的一个规划跟设计。好，第一个，北欧挪威，北欧。各位有没有听过吴祥辉老师有一本书叫做《芬兰经验》？我记得啊，自从有芬兰经验之后，我们大家对北欧的教育就非常非常的向往哈。OK， 那当然了，那个我们国家跟国家之间的文化背景啊差异太大了哈。OK， 那只是说这几年我不晓得在座的各位老师，你们有因为这些书籍，然后去过欧洲，去过北欧参访，有去过北欧看过北欧他们的教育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有去过挪威的，你举一下手没有？没有哈。想去挪威看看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谢谢，好，谢谢大家的捧场，好吧？在去挪威之前，这样子好，我们先来看几张照片，看会不会让各位更有那个动力，想要去看看哈。好，各位，那我们就从这张照片谈起。为什么要从这张照片谈起呢？各位，这张照片看起来的场景呢，它是一个咖啡厅，对吧？但是对我而言呢，这是一个早餐店 ，OK。这个早餐店呢，为什么我要来作为今天介绍这段故事的第1章呢？各位你知道吗？这个早餐店是我去挪威第一次到餐厅用餐的地方，因为第1天到那边已经很累了，隔天一早起来吃完早餐就要去参访，所以这个是我去参访之前的那一顿早餐。那这个早餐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呢？告诉各位，这是我认识挪威的开始。因为我待会要跟各位介绍挪威，我到底去挪威看到了什么？特别他们的资讯教育，特别他们在各种有关电脑课的应用上面做了哪些事情。所以我想说，就从这个地方让各位跟我有一样的心情，好不好？好了，那各位要让各位跟我有一样的心情，当然就一定要跟我一起去点餐喽。好了，老师们，今天早餐吃了吗？好，我不晓得老师们你们今天早餐吃了没？那我想问大家的是，各位。今天早上是吃法国面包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平常我们就已经不是吃这个，怎么可能去那边还吃这个？所以呢，到这边当然要看一下有没有比较特别一点的餐点。老师们有没有看到你特别想要点的餐点？你知道吗？我相信各位，你只要第一次到了一个你第一次去的国家，你一定会想说，来点不一样的，吃一点特别一点的哈。但是特别一点绝对不会想要吃法国面包，一定想要看一下 menu 上面有什么样的东西哈。各位你知道吗？看了 menu 上面的字。我后悔了，我应该去麦当劳的哈，因为1号餐、2号餐、3号餐比较好点哈。OK， 好，开玩笑，这个时候我们当然硬着头皮点。好，各位，你知道吗？一开始我还慢慢的看，可是呢，我越看越慌，越看越慌的原因是排队排到我们了。这个时候我还没有办法拿定主意。老师，如果现在排队排到你了，你有没有想到要吃什么吗？你知道吗？更惨的是。我竟然只看得懂一个单字而已哈，老师你们看懂哪一个字 ？egg 是不是？想不到大家都看懂这个哈，所以我在想，如果我一起去这家店，大家有可能点这一道哈。好 ，egg 的什么好呢？各位，那时候我在想，我要跟店员讲 egg 吗？老师，如果你是店员，你问我要吃什么，我跟你说 egg， 你会有什么样的反应？我在想，你可能会有这几个反应。第一个，这个亚洲人怪怪的，怎么一来早餐就跟我点 egg， 要给他生鸡蛋好呢，还是要给他什么蛋好？各位，我相信接下来一定是一连串的英文口试吧。有可能他有可能会问的是你要吃什么煮法的蛋啊，几分熟啦？各位，我告诉你，到那个时候你不要说你英文多好，反正你人一定会慌的，脑海就一片空白了哈。好，这个时候一定要硬着头皮啊。还有台湾学生的训练就是克漏字很厉害。我虽然英文不好，但是克漏字还 OK。各位 egg 后面有个 B 开头 N 结尾的单字，这有可能猜猜看会是什么？培根吧，对不对？培根蛋。
我相信这应该全世界的西餐应该都有一道这一道叫培根蛋吧。英文再烂也知道文法哈，倒装句嘛哈 ，egg bacon 培根蛋刚好是倒装，有没有？好，开玩笑。各位，重点来了，我就想说，我就演 egg bacon 好了，我就鼓起勇气讲了这句话 egg bacon。讲完之后，我赶快把我的卡拿出来刷一次。各位你知道吗？他下一句竟然跟刷卡一点关系都没有这个时候，你知道他下一句讲什么吗？好，各位你们都没有回答我。这是很自然的哈，因为前一阵子我刚好去一个女中，不好意思讲那个女中是哪一个女中的哈，然后呢，你知道吗？竟然底下的学生就冒出了一个声音，竟然回答我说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哇，你知道我有多受伤？各位 egg bacon， 我刚刚的发音有不标准吗？应该还好啦哈 ，egg bacon 差不多怎么发音都是这个样子的哈。好，当然不是这一句啊，他的下一句问我要喝什么？各位，刚刚你们都很专心的在看吃什么，现在请问一下大家。有没有看到什么要喝的啊？各位你知道吗？太远了，对不对？我告诉各位，这个照片都是我拍的，那你就知道，真的那个时候我还真的看不出来到底有哪些，我又不好意思走过去看，你知道吗？那这个时候后面有很多人在排队，我就想算了，随便点。可是你知道吗，老师，我早上最不想要随便点的是什么饮料吗？咖啡，为什么？因为体质的关系，有没有？喝了咖啡就会想要跑厕所。待会我要跟人家参访哪有时间去跑厕所？可是这个时候又再问我了一次，你要喝什么？天哪！这个时候我的脑海里面只有出现这3个单字 ：latte、cappuccino、mocha， 全部都是咖啡，完蛋了，好吧，随便挑一个吧。所以呢，老师，结果我就点了 latte。所以老师们，你知道吗？我点了 latte 之后，有没有看到我的餐拿到了？这是我的 latte。有没有看到 egg？ 有没有看到 bacon？ 然后呢，下面一片吐司。这时候我坐到座位上，你知道我从来应该说我个人，我相信现在很流行 FB 啦，之前流行部落格啊等等的。各位老师你知道吗？我一直都不习惯说吃什么拍什么，走到哪里拍到哪里哈，所以我也不会做这种事情。可是这是我有史以来第一次把我吃的餐点拍下来。你知道这代表什么意义呢？为什么我从来不拍照的人，竟然把这个早餐给拍下来？因为这是我吃过有史以来最贵的早餐。老师有多贵，你知道吗？好，我们来做一个调查好了。这样的早餐在台北大概多少钱？应该不会超过200块吧 ？Starbucks 的早餐够高档的吧？哈这样好，我会做一下调查了。也许是我个人视野不够哈。我问一下各位老师，今天早上吃超过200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有没有人吃超过200块的？我告诉各位，就算有，应该也不好意思了哈。OK， 好，我跟各位公布答案。你知道吗？我去挪威2次，我第一次去的时候，这样的早餐500块台币，哇！第2次去已经涨到600块了。有没有开始认识这个国家？有哦。好，各位，这就是我当时的心情，你知道吗？当我在吃这个早餐的时候，我又想到待会要去参访，你会不会对待会的期待值拉得更高？应该会吧。当然喽，如果你跟我一起去的话，你心里面应该跟我一样有一个更务实的想法，就是明天早上还要吃这一家，对不对？所以老师你知道吗？当我们走出这家店门口的时候，哇，我们就开始在看，附近有没有更便宜的早餐店？各位，我们很幸运的看到了一盏明灯。各位看到了这盏明灯了吗？哇，莫名其妙的，你就会看到 Seven 就特别有感觉。我觉得，我在想，全世界我觉得最好的一个 slogan 就是有 7-Eleven 真好，有没有？真的，我觉得这 slogan 真的取得真棒。好，不过说真的，吸引我们不是只有这个哈，而是这个15块，有没有看到披萨？有了哈 ，OK， 各位老师，为了让各位呢了解我们今天参访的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所以我去挪威之前我有做功课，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也带大家来查一下挪威这个国家。好 ，OK， 各位，我们来查一下挪威，因为我待会要跟各位介绍这一段，所以要让大家比较有感觉一点。好，我点了挪威之后，我稍微放大一点。好，各位有没有看到我们现在参访的地方 ？OK， 我把画面稍微放大一点啊。好，各位看到了吗？这个呢是挪威，有没有看到这是英国，这是法国？那你就知道挪威有多北边了哈。我们去的地方呢，正好是他们的首都奥斯陆。奥斯陆在哪里呢？就在挪威的最南端，就在这个地方。好，重点呢，我是要给大家看的是。这个国家的有钱程度，各位看到了吗？各位看到了吗？这个国家的经济实力，哇，各位，
他们的国内生产总值有没有？哈，这个是算，这应该是 GDP 吧？啊，10万美元。各位，台湾好像只有2万多美元嘛，哈。各位，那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们的早餐50块，人家是500块。好 ，OK。说到钱，好像又太俗气了。各位有没有看到？其实我要给大家看到是这个，有没有看到人类发展指数？老师，你有兴趣的话，你再点进去看一下人类发展指数到底在谈什么。当然，可以肯定的是，除了钱以外，还有其他的东西，对吧？所以呢，待会我们要看的这个国家是一个什么样的国家？各位，全世界数1数2有钱的先进国家——挪威。好，这样我们更有感觉。这样我们更有期待，说，我们到底要去他们的学校看什么样的东西？好了，各位老师，那我们很快的呢，就因为这是第2次来跟各位介绍，所以我就讲快一点。不过不好意思，因为照片是连续的嘛，好吧，跟各位讲一个东西哦，可乐。有人说东京的物价很贵，那是因为那是亚洲的亚洲的物价啊，就亚洲而言，东京的物价是最贵的哈。那东京的可乐1瓶这样的可乐大概卖多少钱？好像差不多50、60块吧，大概台湾的2倍。你知道挪威卖多少吗？120几块，各位大概也是挪威2倍，台湾的4倍哈，很夸张哦。好，各位，很快的呢，我们就走到他们的学校。你看哦，走在挪威的街景，全部都是这一种古色古香，也不算古色古香，非常典雅哈。OK， 你就会发现自己好像走在时装杂志的画里面哈。好，各位老师，我很快的呢，把这个画面呢稍微再放大一点，让各位看一下。我们这次去的这个学校是在他们的首都奥斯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学校到底可以看到什么样的东西。很快的呢，我们再往下看。好啊，对了，跟各位介绍一个单字，这个单字有没有看到 SKOLE？ 这个就是 SCHOOL。我参与的那个计划就是叫做 School Linux，SKOLELINUX。好，那我们到了这个奥斯陆这个学校，我们快来看一下哈。好，好，这是学校的走廊。好，刚刚一路呢走到这里，各位要我刚刚的那种心情哦，什么样的心情？吃完了一顿500块的早餐，走过了这么美丽的街景。好，我们到了他们的学校门口喽。各位睁大眼睛，我们要走进他们的教室了。好，3、2、1。各位，你们看到了什么？怎么大家那么平静？我刚刚不是说我去这阵子才去一个女中演讲吗？我问同学说看到了什么？同学竟然说帅哥！各位老师，你们老了，你们现在连一点点的激情也没有了哦。好，开玩笑。OK， 不过说真的，为了避免那个女中的同学太亢奋，有没有？马上我就接着把画面再往下看。我说对，帅哥也会变老的哈。OK， 挪威老师也会变胖的哈。好啦，开玩笑。不过说实在的，老师你不觉得这一看就是电脑老师的样子吗？哎，我这样好像一下子就，我不晓得我这个是赞美还是怎么样。好了，各位，很有意思的一件事情是，你知道吗？我这些照片，很多人一定很想要问。我不晓得老师你们看到这些照片，你们最想要问的问题是什么？如果是我最想要问的第一个问题是，孙老师这是几年前的照片啊，对吧？好，各位一定很好奇。好了，其实我刚才已经破梗了，这些照片是4、5年前的照片，那差不多对，差不多4、5年前的照片。各位4、5年前有很久吗？其实这几年来，我每一年大概都有去过1、2个国家。那为什么我特别喜欢讲这个国家？待会各位就知道了。为什么要讲4、5年前我去挪威看的这个故事，而且一直在讲这件事情？因为我发觉4、5年前挪威在做的事情，在台湾我们还没开始做。还有各位老师，你看一下他们的电脑。为什么刚刚要特别强调我去挪威吃早餐这一段？因为我要让各位感受这之间的落差。这个是这么有钱的国家他们的电脑设备怎么那么普通？我在挪威感受到的第一个差异是，他们在追逐的不是设备的新颖的问题，他们在探讨的呢都是那些软体的部分。可是，在台湾你会发现，我们所有的思考都是怎么样采购最新的设备，然后呢，从来都没有在探讨这些当然不是说从来没有在探讨，我是说那个落差在焦点上面，我觉得一个这么有钱的国家，他们的焦点不是摆在硬体，这一点是让我蛮惊讶的。好，我想跟各位分享的是这个部分。第二个呢，4、5年前很特别，我想说，哇，那时候教育部正好要推所谓的电子白板，我想说，看一下人家北欧先进国家有没有在用电子白板。去呢也很失望，你看这个白板
很明显的没有插电了哈 ，OK， 就是一般的白板哈 ，OK， 好了，这个时候呢，各位你有想到说，为什么我们要追新科技，追得那么快？比台湾先进的国家，不见得每个国家在追新设备追得那么快 ，OK， 在教育界，所有的设备都跑在最前面，是好的吗？这是蛮值得省思的。有时候我在想一件事情，如果我们很早就在推平板，哇，各位3年前就在开始推，那时候多贵啊！那我在想，那个时候东西也被淘汰的差不多了。OK， 好了，当然了，很多的事情我们很难用事后诸葛来谈哈，因为这个太没有意义了。好了，各位，那我们就来看一下，针对这个照片里面的内容呢，我要来跟各位分享的是，你知道吗？这一节课为什么我要在高瞻计划，在我们的自由软体教师工作坊里面谈这一节课？因为有一个特别的原因是，我在这边认识了一个不一样的电脑课。怎么说呢？首先我来介绍一下这位老师。老师，你知道，我是听这个老师开始上课，我才知道我误会他了。原来他不是电脑老师，所以我要告诉大家的是，不是所有电脑老师都是长这样子。那请问他是什么老师？哎，这样讲又不太对哈。OK， 好了，各位，原来这个老师他这节课不是在上电脑，这节课他在上数学。哇，各位，我问一下各位老师，不管你当老师也好，当学生也好，曾经在电脑教室上过数学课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你看哦，我们现在在场这么多位，就只有2位老师，你不要跟我说你当学生的时候在电脑教室上数学了啊，真的还假的？你当学生的时候，然后你们老师用数学教你，是哦，哇，你那么年轻哦，好，因为我刚刚这么讲是想说，我们那个年代是没有这种东西的哈，哇，老师你该不会是7年级生？哦，真的哦，好，太感动了，那你就知道我也是很老的，好 ，OK， 好，所以老师你的印象，你们以前老师教的是什么软体 ？GPS，OK。好，GPS 刚好不是自由软体，好，不过是一个数学软体，蛮不错。除了 GPS 还有没有别的？就软体的时候，好，就这个。哎，还有没有其他老师？你们在电脑教室上过数学课，然后用到什么样的软体的？当然，我每次问这样问题，通常都会有人回答我 PowerPoint。好 ，OK， 今天没有人回答这个问题，没有回答这个答案。OK， 当然 PowerPoint 也对了哈，老师把他的教学的东西放在简报里面秀给大家看。好，各位你知道吗？我去挪威最大的收获，就是我看到了一个不一样的电脑教室的呈现方式。好，首先呢，我要跟各位讲的是，这一节课对我来讲的最大的震撼跟心得是什么？我上了一节，我完全听不懂老师在讲什么。但是我竟然看得懂老师在干嘛的一节数学课，各位听得出来我刚刚讲这2句话吗？为什么我说我听不懂？我问一下各位，谁可以告诉我三角形的外心、内心、重心、角平分线、中垂线，英文怎么讲？有谁可以告诉我的？讲完就可以先下课哦。好 ，OK。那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挪威语怎么讲的？各位英文都不知道，怎么知道挪威语呢？所以你知道我上这一节课的秘密，还有一个秘密要告诉大家的，这样就不叫做秘密了哈，就是我到现在都还不晓得。这个老师到底用英文上课还是用挪威语上课？我现在还没有把握。OK， 好，那我说为什么我听不懂，但是看得懂呢？重点来了，还好这个老师不像我，废话这么多，他很快就切入重点。几分钟的开场白之后，这个时候呢，老师就叫大家说：“好，请各位同学把电脑打开来。”他那个时候呢，讲了一个软体。说真的，那个时候他讲的那个软体，我还真的没有看过。那个时候5、6年前、4、5年前的时候，他跟我提到的一个软体叫 GeoGebra 这个软体。OK， 各位老师，我把这个软体呢也打开来。好，请问一下在座的各位老师，你们有用过这个软体吗？我看一下，我现在把它点下来。好 ，OK，GeoGebra 这个软体。好，请问一下各位。在今天之前，你有用过这个软体 GeoGebra 这个软体有用过的哦，举一下手。OK， 好，很少好，没有用过的，然后那在座的各位，我就先假设大家也都没有看过这个软体，那这样子表示大家有我5、6年前、4、5年前那种心情。好，各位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因为我们晓得在座的老师们，你们的专业领域是什么？那因为今天我会从故事里面跟各位引导到各种不同的应用，好不好？那我先照着故事讲的话，这就是我的第一段。我把我看到的跟大家分享 ，OK。所以各位放心，我今天也不是来跟各位谈数学的哈，而且我接下来再讲一下我大学念什么，各位可能会比较放心一点。
各位，我大学念的是大众传播 ，OK， 它表示什么呢？我会的东西都很浅很皮毛，所以我今天的重点呢是来跟各位分享自由软体的各项应用。那纯粹呢就是从一个门外汉的角度，然后来跟各位分享我看到的感动是什么。所以呢，我也很期待未来各位老师，各位可能是各个学科领域的专业。那我希望呢，我们怎么样让各个学科领域的专业跟这些自由软体的应用做一个结合，这是我们期待可以看到的哈。好，那在介绍这个软体的时候呢，我先跟各位老师们分享一个我在这件事情的一些省思哈。首先来跟各位一起探讨一个问题，老师你看哦，你们现在看到的，我要去下载 Geogebra 这个软体，看到了吗？在官方网站它提供了我几个方法。1、2、3、4、5。我问一下各位，你觉得台湾的学生要下载一个软体，他会选择哪个方式来安装？答案应该只有一个，叫做 Windows。好，老师，你不觉得这件事情很有趣吗？我想要跟各位探讨的是，你不觉得我们的东西已经学到太直觉了啊？这件事情不就这么理所当然？各位，这样子是好的吗？为什么特别提这一件事情？从以前到现在，我们在安装软体就是这样子啊。反正呢，看到了软体要安装，你就把它下载下来。反正你只要找到 Windows， 然后呢点一下，我们是不是就可以下载？你看，我现在点了这个 Windows 这一个，然后呢，是不是就会出现一个执行档 ？OK， 各位，好，它现在就直接下载了。好，那我要说的是，下载就会下载一个执行档，对不对？你在 Windows 里头怎么安装？当然是下载下来之后，快点2下，然后呢？快点2下会出现 install 或者是安装，然后呢，下一步，然后呢，有可能要打序号，那就打序号。没有序号的人怎么办？找资讯组长，没有，找学校电脑比较强的人。好 ，OK， 那各位没有序号的人，然后呢，找不到序号，你会上网再去找什么答案？找破解版吗？就这样子啊。我们从小不就是这样子学电脑的吗？各位我们刚不是才聊到科技日新月异？请问一下。现在在装智慧型手机，不管你是用 iPhone， 或者是 Android 手机，或者是你现在使用的是平板 iPad、Android Pen， 请问一下，你现在用智慧型手机，在用平板电脑，还在下一步，还在打序号的老师，可不可以举一下手？还好没有人举手，举手的话我就怀疑你的手机应该是那个什么山寨版的。各位，时代改变了，软体安装有一个东西叫做什么 App Store 不是吗？有一个东西叫做什么 Google Play 不是吗？哇，各位，这就是我要跟各位提醒的。我们说科技日新月异，这就是一个例子，不是吗？我们安装软体已经跟以前的思维不一样了，对吧？这个改变是好还是不好呢？各位老师想象一下，如果今天我们在跟各位介绍，如果今天我要跟各位讲说，哇，你知道吗？我今天要跟各位老师们介绍100多个软体，300多个动画模拟教材。如果我还停留在以前的思维，我会怎么做？100个软体我怎么介绍给大家？第一个，给各位100个连结；第二个，把100个软体抠到光碟片送给大家，就这样。各位，给各位100个连结，你不觉得是在糟蹋在折腾各位吗？100个连结，一个下载，然后再把它装起来，各位。这真的是折腾哦。第二个，我给大家光碟片，但是各位，前提是这100个软体一定都要是可以合法让我可以散布的嘛。否则的话，你觉得我可以把 Windows 抠在光碟片，把 Word 这个 PowerPoint 的，把刚刚的那个什么OK， 刚刚那个数学软体什么，不好意思，什么 PS， GPS 是OK。GSP 之类的商业软，首先我要跟各位讲的，不是商业软体不好，而是说什么样的软体可以让我散布，绝对不是商业软体好。各位了解了我的意思？好，那你看哦，刚刚跟各位提到的这个部分，我就是要跟各位老师们分享一件事情。既然说在软体的应用上面，已经不再是只有 Windows 作为唯一的选择的情况之下，那为什么在台湾我们的资讯教育还只有这一个呢？这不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吗？我们都知道这个是苹果电脑，可是我们都知道，这感觉上好像是有钱人家或者是有品味的人在用的哈。好 ，OK， 那这个呢？这个有意思哦，各位 ，Geogebra Chrome APP， 这代表的是什么？这代表的就是各位
我们不是说现在已经进入云端时代了吗？那在座的各位，你有用 Google 云端硬碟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看一下那么多，好，谢谢，可以放下来。第二个延伸问题，你有在 Google 的云端硬碟安装过软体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少很多了。好，各位记住我刚刚讲这句话 ，Google 的云端硬碟已经不再只是一个硬碟了 ，Google 的云端硬碟它已经是一个应用软体的平台了。你可以透过 Google 的云端硬碟，可以连接非常多的程式，其中包含 GeoGebra。OK， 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我们在实作的时候会再跟各位分享。当然喽，各位有没有看到这只企鹅 Linux？ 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在台湾我们对这只企鹅有多陌生？不是因为我们在亚热带地区没有企鹅，我们就对它陌生啊。OK， 各位你可以想象到，既然这些东西都是存在的，那为什么我们对这些东西这么陌生？我不是说大家一定要用这个，我只是想要提醒大家一件事情：为什么我们对这个东西这么陌生？老师们，你有没有发现，有些时候我们在做选择，如果我们知道它不好，而没有选择它，我觉得这才是比较好的。如果我们连它好不好都不知道，而没有选择它，各位，我们有没有可能因为这样错过了一些好的机会？好，那这个部分呢，我就直接跳到我刚刚在教室里面上课的情况，我就不安装给大家看了，我就直接给各位看一下。后来呢，我就把这个软体呢也把它装上去了。好，老师你看哦，我把这个软体装上去之后，你看哦，有趣的事情来了，哇！所有的学生呢，就开始打开他们的电脑，只有我还在下载，才把它装起来。终于把它装起来了，好，老师呢就开始教大家怎么样的操作。可是我刚刚不是也跟各位提醒了吗？我说我上了一节什么样的数学课？我上了一节，我真的听不懂老师讲什么，但是我竟然看得懂的。不信的话，老师们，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你觉得这一节课老师在上什么呢？很明显的，这一节课老师在上三角形。那这个很明显的是跟国中有关，所以老师你刚刚看到一些学生看起来蛮成熟的哈，那才国中2年级哦。好，那上三角形的什么呢？这下子可有趣了。这个时候我当然听不懂老师讲什么，这个时候因为听不懂，所以要更专心的来看老师的操作。所以呢，当老师滑鼠指标比到哪里，我就跟到哪里。哇，各位老师，你知道吗？超感动的一件事情，什么感动的事情？不是看到中垂线这3个字而已，我看到的是我的电脑是中文版的，有没有？所有人的电脑都是英文界面，只有我的电脑是中文界面。这个时候的感动是什么？第一个，这不就是自由软体吗？自由软体呢，基本上它用的架构都是多国语言的架构。我们不是说我们要缩短数位落差，各位有没有发现，缩短数位落差第一件最基本的事情就是要怎么样？多国语言这件事情，我们对台湾而言，我们叫做在地化，对吧？中文化。老师，我很感动的是，有人有志工帮我们把这个软体有没有变成了中文 ？OK， 如果这件事情是反着思考的，反着思考的意思是，如果我们今天发现一个这么棒的软体，结果没有中文版，各位的感觉是什么？第一个，没有台湾人知道，当然这不太可能。第二个，有台湾人知道，只是没有人想要帮忙把它变成中文。这样听起来跟台湾好像很自私哈。OK，anyway， 还有现在很多的软体我们都已经看到中文了，所以呢，各位，当我们看到都是中文，你可能不会有这种感动。可是如果你是反着思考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这件事情的意义。好，那我说这个时候呢，老师就点了一个那个中垂线，点了中垂线之后呢，各位，我点一个边，然后2个边、3个边，这个时候呢，老师要我们把焦点找出来。哇，各位有意思了，三角形3条中垂线的焦点 B。好，这个时候一定要来个有奖征答啊，不是有奖征答。好了，各位，问一下大家，请问一下三角形3条中垂线的焦点 B， 数学老师就不用回答了啊。各位，答案是什么？今天有录音啊，算了，还是我回答好了，不然的话我没有开玩笑。好，各位，好，我告诉各位，以前呢，我刚刚说我念大众传播嘛，各位想当然了，各位老师，你放心，我今天不是来跟各位卖弄数学的哈。一听知道会念大众传播，就知道那个学生已经很早就把数学放弃了，所以才会去念大众传播。老师，你知道我以前学校老师考试，我最期待老师出的考题是什么？选择还太难，最好是是非题，对不对？1/2的几率，好，开玩笑哈。好，1/2的几率是是非题。
选择题呢至少1/3或1/4的几率嘛哈。那考试考不好的一定要有一些考试技巧，其中一个考试的技巧叫删去法，对不对？老师，如果这个题目呢我把它改成选择题，请问一下三角形三条中垂线的交点，答案 A 外心 ，B 内心，C 重心。以我以前的答题经验，我应该把不可能的先删掉，所以哪一个要先删？当然是 A 要先删了。这个三角形有没有看到？这心明明在三角形的里面，怎么可能会去外心呢？当然有老师在笑，这一题的答案就是外心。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哈？当然喽，为什么对我而言，我很难记住这些东西？因为我以前在学数学都是真的用背的，而不是用理解的。我在挪威看到一个非常感动的教学方式是这样子的，你就看到这个老师很技巧的做了一件事情，他让学生看到，小朋友看到了没？这个心有没有在外面？有哦，有可能在三角形的里面，有没有？外面、里面、外面、里面。OK， 各位，接下来老师就问了大家一个问题：那什么样的情况之下三角形的外心在三角形的外面？什么样的情况之下三角形的外心在三角形的里面？好像在绕口令哦，各位。这个时候，大家就要想，我们以前是怎么学的？好，老师，你们以前怎么学的？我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以前怎么学的，看看我们是不是不一样。请同学翻开课本第38页，有没有？下面的重点画起来。各位，这是我以前小时候在学数学的印象我画了好多的重点，然后呢背得很辛苦，特别在谈三角形这件事情的时候，因为都太像了，你知道吗？然后都混在一起的。你知道我在这一节课呢，我看到了一节老师怎么上的课呢？我把这个三角形变成一个，老师们看到了没？直角三角形，看到了哈。然后我的三角形是直角三角形的时候，各位有没有看到外心在哪里？斜边上。当我把这三角形变成了大于90度的钝角三角形，各位有没有看到？外心往外面跑当这个三角形变成小于90度的锐角三角形，各位有没有看到？外心在三角形的里面哇，各位你知道吗？我终于知道我这一节课要来挪威学什么了。老师，你看一下这些学生的荧幕，是不是我刚刚介绍那个软体？各位，这就是为什么我刚刚说我经历了一节我听不懂老师讲什么，但是我却看得懂的一节课。那当老师把所有的画面切给小朋友，让这些国中生呢，然后当他们自己练习的时候，我突然间想到了一件事情，想到了什么呢？各位，台湾这么多年来，从刚刚提到的资讯组长，台湾这10几年来，从学校有电脑以后，我们就在探讨一件事情，叫做资讯融入教学，对吧？那这里刚刚陈老师也提到说，老师任教这么多年，从投影片，然后一直慢慢也学到 Office 等等的这些。那老师，我们就一起来回顾一下台湾的资讯融入教学，跟我们刚刚在挪威看到的资讯融入教学有什么不一样？那我们就从第一代台湾的资讯融入教学谈起好了。从刚刚陈老师的那个实体投影片，接下来到了 Office 之后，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台湾第一代的资讯融入教学就是用 Office 来做资讯融入教学嘛？因为老师先会的软体就是 Office， 所以你们发现 Office 来做资讯融入教学，不就是用 Word、用 PowerPoint 来做资讯融入教学喽？所以老师们，你有没有发现，第一代的资讯融入教学，很多老师都很唉声载道，为什么？看课本就好了吧？干嘛把课本里面的东西腾到电脑里头来？而且那个时候老师还要先学会一件事，叫做打字，对吧？不会打字的人至少用扫描的。各位讲没有错吧？哈，这是我们第一代的资讯融入教学。所以如果我在教刚刚三角形的外心跟内心的时候，我怎么教？就是把课本那几个三角形的图案用 PowerPoint 来呈现出来而已对吧？顶多阿姨能奖励。那第二代的资讯融入教学呢？当学校的老师都会 Office 之后的下一个阶段，就是学什么？网页设计。有没有发现网络时代来临？这是老师一样唉声载道的说，看课本就好了，干嘛把课本里面的东西腾到网络上？那个时候网络速度又不快，不是吗？各位，到了第3阶段，刚刚呢，陈老师也有提到 Flash， 各位有没有发现网页设计要做的炫，就是要怎么样？用 Flash 来呈现，对吧？哇，在座的各位有学过 Flash 的，可不可以举下手？这么少啊？好，各位老师，你知道吗？我所认识的学校的老师学 Flash 这件事情，我觉得很有趣，特别是在中小学，我观察到了很多老师呢参与了 Flash 的培训，学会了怎么样 Flash 做动画，然后呢学会了 Flash 做动画之后，再用 Flash 来做什么教学范例。各位，我
我在挪威领悟到了一个法则，叫80-20法则。我把它套在这里好了。当然，我这个比喻有可能不伦不类，不过我相信我的心意大家可以理解了哈。我的意思是说，我观察到一件事情，台湾的老师花80%的时间在搞定那个软体怎么用。各位，你学 Fresh， 你需不需要花一些时间来研究 Fresh 怎么用？要吧。当你研究完了之后，各位，你不用上个几节课，你有办法做出一个教学的例子吗？当然要花很多的时间。可是当你研究了一段时间之后，你会发现，有一些比较厉害的老师，你看哦，前几年呢，你只要看到资讯融入创意教学竞赛得奖的老师的作品，刚才老师提到说办竞赛，你可以看到之前在推 Fresh 也办了很多的竞赛。那我们也看到很多得奖的老师，几乎都是那种哇 Fresh 做的很棒的，有没有？得奖的作品都用 Fresh 做的。可是老师，你们可以来追踪看看，那几个得奖的老师现在还有在用 Fresh 在做吗？那算是比较运气比较好的，有没有？很多老师是怎么样，花了80%的时间决定放弃，有没有？各位了解我的意思？证明自己不是这个料，证明自己不是要去做动画的，证明自己我还是好好的教学就好。各位老师，这就是我在挪威看到的。我看到他们资讯融入教学的重点，不是在教老师怎么样去制作教学范例，而是怎么样用这些学科软体去应用在教学之上。各位，是差别可大了吧？换句话说，我在挪威看到了什么？哦，原来数学课有数学软体，物理课有物理软体，化学课有化学软体，天文课有天文软体。哇，这是我们以前对电脑课、电脑应用所无法想象的。老师，我说这件事情，我在5年前的时候，在挪威的电脑教室看到。这5年的现在，我发觉台湾的电脑教师对这一块还是很陌生。所以哦，有些时候我就在探讨一件事情，就是说，有些时候我们一定要往新的东西去追吗？回归到资讯教育的本质，各位，是科技在服务老师的教学，还是老师的教学在适应科技？这也是这几年我在感受资讯融入教学这件事情很深刻的一个体验。好，老师，你知道这节课对我来讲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这台电脑里面装的东西。刚刚我说这台电脑它不是 Windows 哦，我因为看了这节课之后，我就更仔细的看一下这台电脑。老师，你知道我多惊讶的一件事情是，我发觉根本就是另外一台电脑。因为一开始我预期说它这里面应该是 Windows， 结果不是。里面呢，我更惊讶的是这台电脑看起来那么旧，竟然装了100多个软体。哇，老师们，你们现在的电脑有装100多个软体吗？如果你是 Windows 的使用者，我相信你一定很清楚知道。在 Windows 的世界里面，软体装的越多，开机越慢，对不对？好的速度越慢，不是吗？所以呢，我们尽量就能够少装就少装。你可以看一下我的电脑，我的电脑这一台已经6、7年了哈。你看我装的软体，就这些。各位有没有看到？其实也没有什么商业软体了哈，但是都是一些小软体，大概加起来30、40个软体。好 ，OK， 这个是大家很熟悉的 Windows 的样子，对不对？好了，各位老师。你知道吗？在台湾的电脑教室，我想问一下大家，就各位的电脑打开来，应该基本上大家都是 Windows 的哈。你可以告诉我，你现在电脑里面有装多少个？有装数学软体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有装物理软体的，有装化学软体的，有装任何科学软体的。各位，我们的电脑好像是设计来做办公室应用的，做美工美图的，做网页设计的。不对啊，我们今天是在学校哎。照理我们的电脑是否教育才对吧？那为什么我们电脑里面这么少跟科学教育有关的东西呢？这是我很纳闷的点哎。你不觉得我们电脑教室更应该预装的，就是跟学科应用有关的软体吗？可是为什么我们学校电脑教室里面装的软体，确实都是现在业界最流行的软体？所以我想问大家一件事情，老师，我们的电脑教育是因为这些软体热门，我们才拿这些软体来教学生，还是因为这些软体有教育的意义？各位，以政治正确的角度来看，当然会选择后者啦，对不对？可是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很有趣的是，在台湾很特别的一件事情是，很明显的，我们的电脑教育跟着什么走？跟着产业走。现在流行什么？现在什么东西热门，我们就教什么。我不晓得高中是不是这样，但是我在中小学看到的是这个样子。好，那各位老师，我说我去挪威最大的收获，就是把他们电脑教室里面的这个软体，我看他们装了哪些东西，我就赶快把它抄下来。
然后呢抄下来回来之后，当然我们的计划有一个计划，就我刚刚说的 EasyGo， 就是这张光碟片的计划。老师，你知道我每次拿这张光碟，我就觉得自己好像 sales 有没有？我来卖药的那种感觉。还好上面有一个教育部的 logo 哈，好，各位可以放心，这是教育部的计划。我要说的是，我去挪威2次，最大的收获就是看他们电脑教室装哪些软体。坦白讲，里面呢非常多的软体我都没有看过，那我们就把它抄下来，然后回到台湾的，我们当然就开始做研究。哇，大概有1半以上都没有中文化，这代表了什么意思？有可能有1半以上很少人在用，因为没有中文化的东西一定更少人用吧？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哈。所以这几年我们就跟一些伙伴、一些志工朋友很努力的来做一些事情，跟学校老师还有一些大学生，大学有一个课程叫服务学习，那我们也有跟一些学校合作做服务学习，把国外很棒的一些教育资源做一些翻译，然后呢最后把它汇整到这一张光碟片上。老师你知道吗？对我而言更大的震撼是什么？因为那个时候我学习到了，他们的电脑不是所有的软体装在里面而已，他们电脑里面所有的东西都是活的，这个叫 Live DVD。因为只要有这张光碟片，你也可以把这张光碟片变成一支随身碟，你可以把这100多个软体带着走，可以做更多的应用。那当然了，为了让我们的电脑的效能更好，我是直接把这张光碟片花了10几分钟安装到我的电脑里头。所以呢，各位，今天我们下午这实作课程就会让各位了解到，怎么样让各位的电脑变成挪威电脑教室里面的电脑。你们会不会好奇挪威电脑教室里面的电脑长什么样子？我现在把我的电脑切过去，好不好？现在我的是 Windows 嘛，对不对？我现在呢，把我的电脑切换到这个环境、这个画面。好，那首先呢，我就必须要把我这个先把它关掉哈。我先把这里关掉，关掉。好，各位，我把这里关掉。那各位就知道为什么我今天的开场，我故意呢是在 Windows 里头做操作。我刚刚呢给各位看到，就是我桌面上面的这个资料夹，包括我的简报。可以吗？包括我的简报就是在这里。好，我把这个画面关掉，重新开机。其实重新开机之前啊，这样好了，我想要让各位，我先示范一个比较特别的应用，因为刚好我现在在 Windows 下啊，我先跟各位介绍一下。现在都已经云端时代了，对不对？我刚刚手上拿的这张光碟片，这个版本叫 EasyGo 11。换句话说，我们已经有19、8、7、6、53、2这么多的版本了，对不对？各位，如果你问我说，哎，孙老师，你们现在是第11版，那第11版跟第10版差别是什么？好，各位，我在切换画面之前，我就先跟各位谈这件事情好了。第11版的 EasyGo 最大的差别，好，老师们，你只要在网络上面打上 EasyGo。那你就可以到我们的这个网站上，老师你待会也可以体验一下。我们现在这个计划最大的差别就是各位有没有看到云端体验？各位，时代改变了，我们希望各位使用软体的门槛更低了。换句话说，我们已经把挪威电脑教室里面的那台电脑里面的内容做到云端上。所以老师，我现在用我的手机上网3G 上网，你们感受一下这件事情。你们看到上面有很多的座位，对吧？座位表有空位你就给它坐下去好了，我就挑一个空位，我就把它点下去。各位记得哦，我现在的电脑是在哪里 ？Windows 下。那我现在呢，把这张光碟片的技术已经做到哪里了？云端上了。那我现在先跟各位提哦，因为大家都知道，放在云端上面的东西有2个很重要的东西，一个就是你的频宽要够快第二个，你的空间也要够大。那我现在跟各位讲，我们现在目前这个计划还没有用很大的一个空间在做，因为这个还算是一个实验计划，至少让大家知道哦，这个东西已经成型了。各位老师了解哈？那我现在呢，我把画面变成全萤幕好了，各位记得哦，我现在的画面你会感觉上，怎么有一点点lag啊？老师，我现在是把一个系统做到云端上，我要透过我的手机我用手机在跑整个手机的频宽在跑一个系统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当然会lag啦。那换句话说，未来如果我的手机是4G，4G 现在已经开始开通了嘛，对不对？但是表示就更快了。
好处是什么？老师，当然你现在会有看到这刷画面，但是最起码先让各位体验一下。哎，孙老师，你要让我知道那个挪威电脑教室里面电脑长什么样子？没错，我现在就是要秀给大家看。那当然了，你很可能无法忍受这样子刷画面，尤其像我们现在对大家而言，电脑的效能已经好到一整个不行的情况之下，你应该很难忍受这件事情。但是我要告诉大家的是，在你还没有看到那个软体长什么样之前，你就可以先进去看，你不觉得这很棒吗？请问一下各位，我不知道呢，你能不能够在云端上面直接使用 Windows 8？你没有安装 Windows 8，然后呢，微软放一个 Windows 8让我连上去，让我先玩玩看，我觉得不错的，我再来买。微软好像没有提供这个服务吧？各位，自由软体会做这样的事情，因为它就是要让各位去享受这些好东西。还记不记得我刚刚有跟各位提到自由软体的文化吗？共创、共享。既然这个东西不是技术问题，那就把它做出来让大家用，不是很好吗？所以呢，老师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的这个挪威教室里面的这个系统，我现在呢让各位感受一下，我现在是在浏览器里面，对不对？我点一下开始功能表，我刚刚的软体教育，哇，各位有没有看到？有这么多的软体，那你可以看到我点一下刚刚那个 Geogebra 就在这里，我把它开启。各位老师，你觉得我现在的做法是什么？我连到云端那一台电脑，我把那台电脑里面的，好，各位，你知道我现在的这个做法有什么好处？我稍微调整一下哈，好，我点一下这个，然后呢，我把画面稍微调一下，各位，以前呢，我们在推动自由软体，会被大家诟病的一件事情是，哎，老师，我家里面有没有那个软体？各位，这句话严不严重？很严重吗？我今天教学生，学生家里面没有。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到一件事情？自由软体已经变成怎么样？老师，我家里没有，没关系，你连到这里云端体验。老师刚刚教的那个 Geogebra 那个软体需要安装吗？不用安装哎。老师，自由软体已经进步到这样，它的进步不在于说它有多炫多怎么样，它的进步在于它希望让更多的人可以去享受这些东西。我相信各位可以感受到，你可以看到这个部分的应用，你可以看到说，今天呢，我刚刚介绍的这一些啊，比如说你看风水线，虽然你说它的操作慢归慢，哎，各位堪用的吧？你可以拿来用来做教学的吧？回到家里面，我们说这里面有100多个软体，300多个动画模拟教材，技术上面已经帮各位做到这个样子。好，各位，你现在如果不满意我现在讲的这个部分，你如果觉得说啊，怎么有一点点累啊或什么的，各位，那没关系嘛，那我们就怎么样？为了让各位更清楚的看到我现在的电脑，你们看到我现在电脑的浏览器，看到了吗？我现在 Windows XP 耶，各位大家就知道我这台电脑有多久了。我可以呢在 XP 里面跑一个系统，是在我的浏览器里面。各位，这里面你以为只有这个软体可以用吗？我跟各位分享一下，你知道那个时候，你看这里面还有非常多的软体。如果你无法忍受这样子的情况，我刚刚不是说这张光碟片吗？那就把它装到你的电脑，装到这张光碟片装到电脑要做哪几件事情？第一件事情你要装到哪里？当然装到硬碟喽，对不对？硬碟的哪里？各位，如果你不知道的话，千万不要乱装，因为如果你不小心装到吸磁碟机，你的吸磁碟机有什么 Windows， 那就把它改掉了。各位，你会恨死我，你会恨死 EasyGo 这个计划，害你的吸磁碟机的东西都不见了。所以要做什么？硬碟分割，割多少？它会占用你不到10G 的空间，但是一般我们安装软体的概念是装完了之后至少给它2倍的空间，所以我建议给它20G。各位看看一下你们的硬碟20G 多小啊！20G 空出来之后，你可以有什么？你可以有100多个软体，300多个动画模拟教学的东西。所以老师，你看我现在把我的电脑关掉，这是我的 Windows XP。我呢点一下电脑关机，然后呢，各位重新启动。各位，这个是大家再熟悉不过的事情了吧？好，各位，我知道现在正在登出，还好是正在关机。我最怕的是正在更新，请不要关机，有没有？各位应该有看过那个画面哈。好啊，当然了 ，XP 以后不会有那个画面了哈，因为它不再帮我们做那个更新的嘛。各位了解意思哈？好，
各位，你可以感受到我的这台电脑还真的算旧了，连关机都要关那么久。那开机就更不用讲，为什么要上课之前要先把电脑先开好啊？因为这台电脑还真的蛮旧的哈。那我现在重新开机是要让各位知道，我的电脑呢有2个世界。OK， 那我现在呢重新开机，它自动呢会有一个画面，这个画面是在我光碟片装进去之后会产生的。对，你有没有看到刚刚为什么会在 Windows XP？ 是因为有没有我选择了这一个？那因为我的电脑呢？因为我们自己在做开发 EasyGo 嘛，所以我就装很多版本。了解我的意思哈？那未来你也可以这样子哦，你的电脑你可以装 EasyGo 11、EasyGo 10、EasyGo 9，好，你也可以装别的 Linux。好，那我选的第一个，好，对我按一下 Enter 了。好，各位，就是这么简单。你们刚刚看到那个画面是自动产生的，也就是说，如果你要让你的电脑变成跟我的电脑一样，有2个系统。你知道要花多少钱吗？你可以不用花任何1毛钱，因为这些都是公共版权的光碟。你只要愿意把你的电脑挪出个20G 的空间，你的电脑就可以多了一个像挪威电脑教室那样的系统。我去挪威看到的是，对他们的学生而言，做这件事情就是这么平常，就是这么简单。随时大家看到有一个很棒的系统，马上反正我硬碟分割都已经割很多个了，我直接就装上去，10分钟，马上呢又有一个新的系统，电脑就可以用了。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啊？可是你会发现这件事情，在台湾的学生而言是多么陌生的一件事情。多陌生呢？我怎么样做硬碟分割这件事情很陌生，怎么样把烂 DVD 打开来这件事情很陌生。OK， 更何况说让我的电脑装系统，这个更陌生的。可是我想要问一下大家，老师们都有拿智慧型手机吧？拿 iPhone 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好，那拿 Android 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 ？Android 手机的比较多哦。好，谢谢。好，老师们，虽然你拿的是 Android 手机，如果今天告诉各位，你把你的硬碟、你的手机切割10%的空间，我把 iOS 免费装上去，各位你要不要？应该要吧。我对 iOS 的老师说，老师，你只要把你的手机有没有挪出个10%的空间，可以装另外一个系统，以后你的手机就有2个系统可以切换。你要用 iOS， 你要用 APP， 你要用那个Android， 你可以切换过去。各位你要不要？再来，各位，你有没有发现 App Store 里面的东西跟 Google Play 的东西有的一样，有的不一样？这是很正常的吧？同样的道理，我也要告诉各位。Windows 里头是不是有一些软体只能在 Windows 装 ？Linux 的东西也有些时候也只能在 Linux 装。各位老师了解我的意思哈？那我现在呢，开启了这个画面，就是我说挪威电脑教室里面的那个软体的画面。各位看到了吗？办公、美工、影音、网络、游戏、教育，这就是我待会要跟各位介绍的。我稍微把画面放大一下。各位有没有看到办公室应用类、美工类、影音类、网络类、游戏类、教育类？所以我们下午的课程就会分2个部分，来跟各位介绍。下午有2个单元，一个单元呢是在谈科学教育，所以我们就会把我们 EasyGo 收录的这些科学教育的软体，这个科学教育的软体不只是这些哦，还包含了自由教材。我们也把国际计划，像这个是美国科罗拉多大学的计划，这里面呢也包含了。这个计划里面呢，也包含了100多个动画模拟教学。那我们还有一些其他的计划，各位有没有看到这里头有物理、生物、化学、地球科学、数学，然后1年级来区分。老师们有看到国小、国中、高中。那我们下午呢就会分组，会深入的来跟各位介绍这些科学应用的东西。那另外一组呢，下午的另外一组呢，你可以看到我们刚刚也跟各位提到了一件事情，我们除了有教育应用类之外，还有老师，你可以看到美工类、影音类，然后呢，还有其他的一些应用，办公室应用类，这边呢都有很多的整合性的软体，而且你会发现这个软体更棒的是，我只要按一个按键，你也可以把你的电脑变成一个像平板概念的一个系统。各位，我刚刚提到的办公、美工、影音、网络、教育、游戏，看到了吗？办公类，哇，原来有哪些？哇，我先要做一个 QR code， 马上我一点，我就有这些应用了。各位，还不赖吧？马上呢，我选择我要做什么样的 QR code 产生码。好，假设我只要一点，好，当然了，你可以把整个网址打完，然后做一个处理，
这只是一个例子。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的界面不像 Windows 吧？如果你想要让你的系统有不同的应用，大家都知道 ，Android 是改自于什么 Linux 的 ，Android 都可以做出那么花俏、那么多很炫的东西 ，Linux 当然也可以啊，只是我们没有用过这些东西，当然不知道这些东西。好吧，我们就继续回到大家熟悉的 Windows 吧。所以呢，各位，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的电脑是可以这样的应用的？我们的电脑打开来，不是只有进入 Windows 的世界而已。你可以现在你可以看到，我的电脑只要我愿意，我就可以让我这个7年前的笔电，让我的电脑不是只有 Windows， 还有像挪威电脑教室里面的电脑一样的应用。好，我们先下课休息10分钟，10分钟回来之后，我就会来深入的跟各位介绍，到底在挪威电脑教室里面的这样的一个系统，它还有哪些可以值得大家下午继续留下来听的地方，好不好 ？OK， 那我们就下课休息，谢谢大家，谢谢。